乡请到早，欢迎收看今日11月初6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寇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今年头一个风台来啊！气象局已经针对今年第20回风台闪电发布陆上风台警报。风台目前伫鹅銮鼻东南边的海面上，暴风圈伫今仔日有机会会吸到咱台湾本岛。陆上警戒的所在包括台东、屏东、高雄、台南。若今仔日是风台上wat近咱台湾的时阵，伫南部甲东南部的乡亲爱细致强风大雨。伫翠谷岸南势已经开始起风，轻度风台所顶人的路线小可偏北wat近台湾。气象局昨早起发布海上警报，暗时8点半发布陆上警报。今仔日风台上wat台湾，各海边的风景可能到7米悬。在西半部地区跟东部地区呢，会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另外，在东南部地区，恒春半岛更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逐渐增大。目前在兰屿呢，已经观测到14级的强阵风，在恒春呢，也有观测到10级的强阵风，而且预计呢，今天在恒春半岛的最大阵风呢，也有可能到11级以上。闪电风台是今年气象局第一遍对台湾本岛发布陆上警报。警戒范围除了台东县甲屏东县，今仔透早也甲高雄甲台南拢纳入。风台就要来啊！台东县政府公告，自吹谷岸9点开始，向阳山顶区域列作管制区，禁止民众入去。若无会当罚5万到25万。另外，台东来回绿岛的客轮、货轮昨拢全部停驶。当地居民担心，所落来几工物资无法度入来。趁着落雨进前，赶紧去连锁超商买食物抑个日常用品。连续4天没有开船，对绿岛目前这个民生的问题，物资还不至于造成任何的影响。祈求能够尽快的天候转好，尽快的恢复开船。风台暴风圈今仔日可能会经过恒春半岛。华东地区加恒春半岛、屏东山区，要注意可能会落大雨。影响最大的区域呢，可以看到是花东部分跟恒春半岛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甚至在恒春半岛的部分呢，还有可能出现豪雨以上的雨势。希望这粒风台雨会让小可消透南部欠水的情形。除了落雨，今仔日东南沿海地区也要注意强阵风可能到11级。也若是今仔日温度，气象局讲受到东风阵降的影响，今仔日桃竹苗地区日时温度可能会到33到34度。记者综合报道。因为闪电风台到位，今仔日嘛有一寡所在停班停课。咱来关心，包括伫屏东的邦山、西雅乡、牡丹乡、沅州、车城、恒春、隔江湖6个乡镇，今仔日宣布停班停课。若台东嘛宣布讲，绿岛甲兰屿今仔日停班停课。所以，赶紧来关心美国总统大选。上新的状况，即马根据美国媒体 Fox News 报道，民主党参选人拜登已经摕到264张选举人票。不过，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是表示讲，目前民主党的候选人拜登摕到253张选举人票，那 Trump 是213张。不管是倒一个媒体，拜登看起来赢面拢较大。不过 Trump 这边已经提出诉讼的手段，是批评这届的选举有人做手。扫墓人员继续扫描，乔治亚州富尔顿镇的计票工作大致上差不多啊。这边是伫咧专门处理被标记另外分出来的选票。Vote review panel, once the scans go through, they look at voter intent on any ballots that are flagged and determine how the voter wanted to vote. And the Fulton County Republican Party, Fulton County Democratic Party appoint members to the vote review panel. 有16张选举人票的乔治亚州，川普小可领先拜登，也过愈游愈远。川普团队针对沙塔镇有超过50张选票是无合规定，说立即计票提诉讼，和法官背书驳回。理由是无证据显示这款选票是投票日迄天暗时7点了才送来，袂当讲这款选票无效。另外有6张选举人票的内华达州，也和川普指控有问题。We're not concerned with breeding as fast as we can. We are concerned with making sure that we're accurate in what we report. In the last many days, we have received reports of many irregularities. We believe that there are dead voters that have been counted. 根据 CNN 的报道，除了乔治亚，目前也有阿拉斯加、亚利桑那、北卡、内华达、宾州的结果也未出来。
Donald Trump continues to push a flailing strategy designed to prevent people's votes from being counted. What we're seeing on these legal suits are that they are meritless and nothing more than an attempt to distract and delay what is now inevitable. Joe Biden will be the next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2016年大选，一向拢支持民主党的威斯康辛加密西根和川普抢过去，伫随时确定和拜登哥替代。这边大选总共有超过1亿6,000万的选民参加，投票率66.9%，从美国有史以来上悬纪录。拜登摕到的破产票超过2008年奥巴马的纪录，正在美国史上摕到上侪破产票的总统候选人。根据分析，川普的票源。黑人选民的数量比4年前增加12%，36%的拉丁的男性选民这边大好机，4年前是28%。这两大族群一向拢是支持民主党，然而这边有真侪是倒向川普这边，就连白人妇女的选票也增加3%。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大选也未宣出结果，加上开票算票的争议，全美国有一寡城市拢已经出现示威。伫密西根州，川普支持者听川普的话，冲入去计票中心，要求选务人员停止计票。那纽约市嘛有示威者放火，另外伫费城、圣雅图、波特兰、拉斯维加斯嘛拢有示威。纽约的道路顶有人放火，因为有几多千人进街头，伫第5大道游行，反对川普提诉上要求3州停止计票做法。警方以非法集会为理由驱赶，几多10个人被逮捕。美国总统大选初3投票刷了到即马，几个关键摇摆州因为邮件投票的问题，开票时间悠长，结果一直也未出来。两个党的支持者心肝吊伫遐，全美国各地拢有支持者抗议出现骚乱。密西根州的选票，川普本来领先，却伫马纽和拜登超前，摕到16张3个人票。不满的川普支持者想要撞入去底特律计票中心，响应川普要求，叫因停止计票。If anyone outside of TCF Arena thought that they were going to successfully interfere with or stop the count in Detroit, then they don't know Detroit. I mean, we are dedicated to making sure the work is done, that the work continued, and that's exactly what happened. Give us access! Give us access! 宾州上大城费城，川普支持者伫咧计票中心外口画卡号，要求入去查看计票情形。另外一边有川普甲拜登的支持者伫咧大路顶互相呛声对骂。伫奥勒冈州波特兰市，反对川普的民众示威，甚至烧美国国旗，也个画反种族主义的口号，要求全美国计算所有的选票。伊利诺州大城芝加哥，反对川普的民众上街头举标语，叫川普赶紧承认败选。也伫桑那州的凤凰城，开票作业继续在进行。川普的支持者举国旗画“阮爱川普”，无放弃最后的希望。华盛顿州、西雅图要民众发着黑人的命也是命，计算每一张选票，保护每一位人民的口号。记者综合报道。美国总统大选因为关系到美中台三边的关系，咱总统蔡英文伫面册有发表3点的声明，爱民众唔好烦恼，嘛强调咱政府会加强关心台海局势，嘛会确保股市、汇市、金融市场的稳定，嘛讲政府有信心，美国的主流民意拢支持台湾。美国大选开票的结果还未出来，嘛去影响到国际情势。总统蔡英文初五伫人面册发出3点声明，要稳定民心，强调讲这段期间政府会密切注意台海局势，嘛会积极确保各会市稳定交易，维持国内政经环境稳定。政府有信心支持台湾，已经成做美国主流民意甲下党派共识，嘛会继续深化台美关系。台湾其实得到美国跨党派的支持这显示台美之间有分享了同样的价值，也有共同目标。那么现在支持台湾、支持民主，其实就是美国的主流民意。无论选举结果如何都不会改变。我们会觉得说，其实呢，台美在不管是谁当选，我想我们台美的经贸合作的伙伴关系都不会改变。不过选举结果敢是去影响到台美的经贸关系，高发会表示，台美经贸谈判的关系是真密，美中贸易对抗的趋势嘛未改变，未来台美经贸合作会更较斗密。最近微软加价投资就是一个，若是针对美国的选举结果，可能会进入法律战。外交部回应讲，相信美国的民主制度计票会顺利完成。因为我们台湾的民主历程本身，我们也是向美国学习了很多，我们也深信美国总统的大选
的整个计票的过程会很顺利的来完成。外交部强调讲，政府甲共和党、民主党两党的人士拢有保持密切的联络，甲真好的互动。驻美代表萧美琪嘛，伫人面前发文信心发声，爱大家毋免烦恼选举的结果。两党内底拢有真侪支持台湾，而且肯定台湾的朋友，无论是谁选赢，台美之间拢会徛伫咧共同的利益甲价值，继续深化关系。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地震的消息，今仔日半暝2:36分，伫咱台湾东南部的海域发生规模5.4的地震，地震的深度25.3公里，上大震度伫台东有5级。那天气的部分，今仔日受风台、闪电的影响，天气无啥稳定。咱来看上新的分图。今仔日伫南部、花东可能会落大雨，甚至大水雨。那伫北部影响较细，伫宜兰、大台北有阵雨，也是局部地站阵雨。土地苗、中部、澎湖、金门是多云到好天。温度的方面，各地早暗低温是20度到22度，高温有29度到32度。其中伫土地苗，因为风台外围环流过山顶降作用，有可能会呈高温。因为气象局已经针对台东、屏东、恒春、高雄、台南发布海上、陆上风台警报。海上头大气象局有做详细的说明，咱做伙来听看卖。气象局在今天早上的8:30，还是持续对第20号轻度台风闪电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在今天早上8点的位置呢，闪电台风大约位于鹅銮鼻东南方150公里的海面上。那可以从动态图上看到，其实它已经非常接近台湾的陆地。那未来的行进方向上来看的话，会以西北西的方向向台湾海峡方向上来前进。那根据这样的路径上来看呢，我们海上警戒区域的范围包括了我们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都会在海上警戒区域的范围之内。另外，陆地上的台东、屏东、高雄跟台南呢，也会在陆地上的警戒范围之内。因此，除了要提醒海面上航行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之外，在陆地上也有几点需要提醒大家。第一个就是沿海风跟浪的部分。今天的话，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沿海的风力会逐渐的增强。在我们的西半部沿海、东部的沿海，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另外，在东南部的沿海跟恒春半岛呢，也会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早上的观测呢，在兰屿的部分呢，已经观测到14级的强阵风。另外，在绿岛跟恒春的部分呢，也观测到了10级的强阵风。我们预计今天在恒春半岛还会出现11级以上的强阵风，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的注意。那除了风浪，来关心寒天要到啊，柑仔要大出，有一寡所在柑仔园因为欠水、无水头压，所以果子开始咧闭。伫苗栗县政府就表示讲，若准有达到天然灾害补助的标准，就会当去申请。果子园看起来就伫要大丰收，毋过农民是愈看愈毋甘，因为欠水灌溉，四季拢是8个甲6个。你喷水吃太少，它下起来就裂掉。凊彩捡起来看，毋是闭开，就是一半拢烂去。就算讲留伫树仔顶，嘛有真侪有闭过的状况。这是台中当时的民政里，嘛是台中上大的木果柑的生产区。毋过最近欠水真严重，佮加上采用轮流灌溉，所以嘛好闭过的状况就变更较严重。缺水缺太久了，它当然一下子看到水，它就马上吃果肉，就会因此而成长的速度会比这个橘子的外皮更快，所以都会造成它的裂果。因为我们的果园在下游嘛，你是轮流灌溉的话，我们抢不到水啊。农民表示，因为几啊个月无落雨，当地采用轮流灌溉，一个周期干那4天，毋若抢水真严重，嘛互靠灌溉资源的农民真歹管理。淹过损害率超伫1成至2成，今年是提悬到3、4成，希望讲会当申请灾害补助。苗栗开始通报都是地黄柑，它的种植面积要达到5%嘛，你损害率要达到20%啊，这是一个规定了，旱害它缺水所造成的，那这个部分就会报给农粮署。包括苗栗县的倒兰甲大湖，还有台中的东势等等，拢小连续出现灾情。苗栗县农业处表示，目前会等各公所统计，通报农粮署来进行天然灾害补助。农民表示，虽望今年的绩效会小可起，毋过收成状况无好，有可能去影响到生活。
记者综合报道。甲乡亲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欧洲议会甲英国、德国、法国一寡对台湾较友善的议员有组一个 Formosa 俱乐部，下党派644个议员有做伙写批予 WHO 的秘书长谭德赛，支持咱台湾去参加世界卫生大会。咱外交部嘛对这欧洲议员说道谢。来关心联合报。台铁2摆发生铁轨路闭气的汉古带，调查报告即马出来啊！交通部表示，台铁无依照规定随通报，嘛有4大欠点，要求台铁爱随改善，伫年底进前爱完成全台湾铁轨路的大体检。来看《中国时报》，台湾东洋代理德国新型冠状病毒预防车，暗过代理权讲无成。国民党的立法院党团要求金管会爱介入调查，看东洋敢是咧炒股票。金管会表示，目前已经启动监控的作业，若准真正有不法，一定会处理。咱国内昨昏有新增加一个带病入境的确定病例，是一个伫捷克的台湾留学生。另外，公费的流感预防车已经做要8成，暗过6岁以下的囡仔，也有46万人还未做。国内阁新增加一个武汉肺炎境外移入的病例，个案是台湾籍20多岁的女性，今年9月份去捷克读册。伊本身就有过敏性鼻炎的病史，10月初10伫捷克捌出现发烧、鼻无芳臭的情形，不过并无伫当地互医生看。10天了后症状有改善。这个个案11月初2为荷兰坐飞轮机经过曼谷返来台湾，入境的时阵无通报，不过过登港居家检疫的时阵有主动通报讲伊捌有症状，经过采检了后确诊。因为他有过敏性鼻炎，自以为大概是跟过敏性鼻炎有关。那另外就是他先前的症状也在14天前所以他就没有通报。自公费流感疫苗已经实施1个月，到11月初4为止，全台湾已经注488万3千剂，有做的比率超过8成。不过幼囡仔做的比率较低，目前3岁以下做的比率是23%，3岁至6岁佫较低，敢若有9.5%，尤其是6岁以下，头一届做的差不多有56万人。到打敢若有9万9千人有做，也佫有46万1千个幼囡仔，前到打也毋捌做过流感疫苗。有几种策略，一个是比如说幼儿园这边的一个接种就是到幼儿园里面去接种。另外可能要定一个这个，比如说每个礼拜有个接种日啊。指挥中心强调讲，为着避免秋冬流感也佫有新冠肺炎相同的打击，已经甲各县市卫生局沟通，会加强幼囡仔做疫苗的比率。亲像直接派人去幼稚园斗做，或者是每礼拜定一天做疫苗的日子，佫有加传一寡疫苗去机考的诊所等等的方式，希望当提升幼囡仔做疫苗的比率到5%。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继续来关心美国总统大选，各党也未选出结果。根据 Fox 新闻，目前拜登是摕到264张选举人票，赢过川普214张。若川普伫乔治亚州的普选票嘛愈赢愈少，敢若赢拜登无到1万票。川普伫头拄台湾时间透早7点半有出来讲话，指控这场选举有人创空。If you count the legal votes, I easily win. If you count the illegal votes, they can try to steal the election from us. Joe and every Democrat to clarify that they only want legal votes, and I want every legal vote counted. We want openness and transparency, no secret count rooms, no mystery ballots, no illegal votes being cast after Election Day. 所以咱来听拜登，若赢面较大的拜登，今日早起嘛有发表讲话，伊表示伊一定会选赢，毋过爱大家稍等的，唔好急，爱有耐心，嘛呼吁大家爱冷静，等待选举的结果。So, each ballot must be counted, and that's what we're going to see going through now. It sometimes requires a little patience as well. Senator and I, we continue to feel very good about where things stand. We have no doubt that when the count is finished, Senator Harris and I will be declared the winners. So, I ask everyone to stay calm, all the people to stay calm. 若即摆的美国大选嘛有改选，参议院100席当中的35席，各有众议院435席全部拢改选。即届民主党有机会争做众议院的大党，毋过要拼过半，恐惊有困难。另外，即摆嘛有2个多元性别的民众选调州议会的议员。
美国总统大选开票的结果也未出来，下星别的族群小连续传出好消息，30岁迈布莱德伫德拉瓦州参议会第一选区摕到胜利，成做德拉瓦州头一个，也就是全国头一个公开身份下星别州参议会议员。I've known throughout my life that my neighbors are fair-minded people who look at candidates based on their ideas and their experience, not on their identity. I think that's been proven once again in 迈布莱德的选区，长期是由民主党执政。伊即届挑战从1976年开始，长期做州参议员的麦道威尔退休了后的亏，竞选活动伫下省拨款受到大家关心。10月初募款的金额已经超过27万的美金。另外，新英格兰区佛蒙特州嘛选出26岁下省拨者史莫尔，成做这个州头一个下省拨的州长议会议员。若是加上新考的这2个，全美国会有6个公开身份的下省拨州议员。也若新墨西哥州嘛改写历史，3个联邦众议员的当选人，拢是有色人种的女性，有连任的原住民女议员哈兰德甲赫瑞尔，也佫有拉丁裔费南德兹。另外，右翼保守派乔治亚州的共和党籍小企业主格林，伫民主党籍对手退选了后，是轻松当选众议员。伊捌公开表达支持极右派阴谋论组织，较名者 Q 不实的主张。伊讲相信川普当伫对抗指定民主党联动票，暗中操控国家的阴谋。不过，伫竞选的期间，相关的言论又讲了较少。4年前，纽约州民主党籍的欧加修寇蒂兹创下29岁当选众议员上少年的纪录。今年去互北卡罗来州25岁新庄的少年考松来突破。考松是强烈反对摕囡仔，甲坚持下当有钱的权利，也佫有主张强烈移民政策的保守派。伊做房地产的投资，因为发生车祸，身体有部分袂振动，嘛是鼓励大家演说家。伊几届发表挺白人至上。种族偏差的言论引起不少的争议。当选了后，伊第一条的铺文写讲，自由派做人去靠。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即马也在增加。即马伫全世界确定病例已经超过4800万例，死亡人数有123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1例，目前咱计共569例。中国的病例有86000多例，香港是5300多例，日本超过105000例。目前伫全世界疫情上严重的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已经超过990万例，印度已经超过836万例，巴西超过559万例。伫欧洲的国家，西班牙已经超过136万例，法国超过160万例，伫英国超过112万例。美国选举日疫情嘛继续在传，测试美国新增加10万个确定病例，那住院的人数嘛创下新高。另外，伫英国测试胃病死亡的人数，过一日就要挖500人。英格兰地区嘛已经开始要封城1月日。美国总统选举也未结束，美国的新冠病毒疫情愈来愈严重。当地测试统计新的确诊病例超过了10万人，搁一摆创下一天的新冠纪录。其中有包括堪萨斯、田纳西、维吉尼亚等17个州，通报住院治疗人数拢创下新高。这嘛，互美国的累计确诊人数达到952万人，死亡是233000人。北京新冠病毒工作组的专员戴布拉医生预估，这一礼拜逐天有可能拢增加超过10万例病例，呼吁民众爱挂嘴暗，避免聚会，加保持社交距离。而美国国家卫生研究院的院长柯林斯嘛认为，挂嘴暗会当挽救上济到13万人的性命。镜头射去欧洲国家英国，因为当地测试的一天感染死亡人数达到492个人，创下了第一波疫情5月19以来一天上悬的死亡人数。互英国国会用516票比39票的比数，通过要伫英格兰地区实施封城4礼拜禁令。I think it's a terrible thing. I'm very sad. I'm not completely convinced that by shutting the pubs, it's going to suddenly bring down the R rate. 英国会为当地初5饭店开始实施居家禁令，到12月7日为止，所有酒吧、健身房甲毋是必要商店拢爱关起来。测试的青叶真侪民众趁到最后期限出来耍，互员警一直伫街仔路巡逻，要求民众保持社交距离。同款伫意大利，当局嘛宣布要采取更加严格的防疫措施，会照传染的风险程度，甲国内分作3个区域。疫情上严重的红区包括博物馆、甲展览馆会关起来，而且考虑限制大众交通工具的载客量降做50%，以及限制民众来往红区实施宵禁这措施，避免增加同情加互病房的负担。记者陈世东整理报道。
来关心奥地利的维也纳，伫这个月初2发生恐怖攻击，是一个20桶会凶手带头对民众乌白扫射、乌白开枪，造成4个人死亡，22个人受伤。即马欧洲各国拢提高警觉。奥地利首都维也纳有人举穿乌白单，造成4个人死亡，22个人受伤。当场起哄大事的嫌犯是20岁的费伊祖莱，有奥地利甲北马其顿2个国籍。那是极端组织伊斯兰国的支持者，英国嘛捌因为恐怖分子的罪名去互判刑。Es gab zahlreiche Hausdurchsuchungen und 14 Personen wurden festgenommen. Ich kann Ihnen jetzt auch mehr Details zu den Festgenommenen bekannt geben. Sie sind zwischen 18 und 28 Jahre alt, haben alle Migrationshintergrund und sind teilweise auch nicht österreichische Staatsbürger. 警方研判，犯案的手路是几啊惊一个人去犯案攻击的方式，并不是组织派的。不过为了慎重起见，警察重新登去嫌犯引导敲找，因若厝边是无法度想象，进前捌甲嫌犯伫同一个空间生活过。Also ich kenne ihn nicht wirklich. Ich habe ihn auch nur einmal ganz kurz gesehen, aber er war so ein ganz netter Mensch. Er war zwar ein bisschen laut mit dem Herumtrampeln, aber so war eigentlich ein ganz freundlicher Mensch. 德国媒体指出，10月份先是德国甲法国出代志，即马煞换奥地利。因若犯案的人背景甲手路真相共，有人怀疑讲，敢会是伊斯兰国豆豆要中山再起。针对这点，英国嘛宣布会调整国内恐怖主义威胁的等级。JTAC has changed the threat level across the United Kingdom from terrorism from substantial to severe. The British public should be alert but not alarmed. This is a precautionary measure following the terrible incidences that we've seen in France last week and the events that we saw in Austria last night. 政府赶紧采取预防的措施，欧盟其他的国家亲像意大利，嘛呼吁爱入欧盟版本爱国者的法案来打击恐怖主义，期待团结的力量会当对抗极端的组织。记者综合报道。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继续伫欧美国家滚假，英国的外交大臣拉布嘛传出访问着，目前咧自我隔离。来关心美国总统川普的支持者有组社团，涉嫌对民主党散布假消息甲暴力的言论，即马名册已经互摕掉。若即摆选举，美国国会嘛有进行改选，民主党的选情不如预期。美国媒体就报讲，民主党内即马有人想要甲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换掉。针对美国总统大选，即摆大选，美利岛电子报的董事长王祖嘉是表示，若准民主党的拜登选赢，安尼一个结果对咱台湾会真不利。不过，有学者认为讲，只要咱台湾无宣布独立，啥人来做美国总统，对台政策拢差不多。美国总统大选开票持续在进行，若大选的结果按算会牵连到美中台三边关系的发展。美利岛电子报董事长吴祖嘉伫一场座谈会讲，民主党候选人拜登会选掉，嘛预估这个结果会对台湾造成真大的冲击和影响。目前来讲的话，对我们的政府是出现一个比较不利的情况，因为拜登当选。目前来讲的话，民共之间没有基础，而且民进党目前采取一个被动消极的态度，所以我很悲观的预测，蔡英文政府在未来的3年之内可能不会有任何的这个突破。中山大学政治研究所教授廖达基指出，若是川普当选，对台湾短期来看是较有利。即马虽然有卖军事设备予台湾，不过长期来看，无一定会依附台湾的利益。若是拜登当选，长期来看是对台湾较有利。因为拜登一定会打一个所谓的多边，他会把整个他的这个就过去美国退出的包括 WHO， 他会重新加入国际组织。加入国际组织，传统上民主党其实跟中国大陆友好的这个几率是比较高的。拜登会那个成功，他们对拜登也很有自信，他比较温和，还有很多经验。哈佛大学社会科学院退休的教授报告伊，今年90岁，虽然透过网络预测拜登的赢面较大，不过伊嘛强调讲，无看到上尾恐惊拢有变数。因另外一个专心研究国际关系哈佛大学教授是表示，无论是川普或者是拜登当选，对台湾的政策其实拢差不多。De facto, no formal declaration of independence by Taiwan, but no use of force, and the relations between Taiwan and the mainland should be handled by negotiations or discussions by the two sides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That's been the American position.
美国总统大选的结果，牵连到台海的局势，然后台湾的各界大家拢真关心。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来关心，中天新闻台换接交的进度受外界关心。之前有传出集团的董事长蔡英明会指示媒体高层用这对话在讲新闻爱安怎做，爱安怎报。中天即马是向 NCC 表示，这对话图拢是正讲的。昨昏 NCC 的主委陈耀雄伫立法院表示，若真正有影，代志是真严重。若国民党的立委是较关心中天新闻到底敢有国安记录。陈耀雄表示，目前 NCC 并无掌握到直接的证据。2019年，微信群组顶悬指示新闻会当大力批评 NCC 变做民进党的打手。中国时报董事长王峰回应讲，收到迄当阵监管中天新闻的王传媒副总裁曲家儒嘛做出回应，这是前立委黄国昌顶礼拜公布的对话，而且指出夏明玲的口座蔡明讲，就是王中集团董事长蔡英明。测试 NCC 表示，中天承认讲这都是真的。结果 NCC 主委陈耀雄去系列立委问讲，这件代志够严重。知道这个截图事件之后，你们有在进行调查？有，昨天。那主委，你认为这个事情严不严重？当然，如果有那个如果说公司的大股东有介入这个新闻的这个制作的话，当然这个问题就会很严重。中天新闻台换照的进度继续受到关心，国民党立委是批评讲，顶个月听证会，7个鉴定人的意见伤过一致，质疑 NCC 还未审定就先判决。7位鉴定人就像检察官，然后当然中天被审造像被告，还有一个藏在桌子底下的判决书啊，写好了。只是当天没拿出来。行政程序法里面听证不是审判，我们是一种调查证据。10月26号听证会也好，昨天不对外公开的陈述意见会也好，确认到底我们国内中天新闻台有没有国安疑虑，有没有真确实据？本会没有掌握直接的证据。中天新闻除了蔡英明拿手感谢编辑台的争议，嘛捌叫外国媒体报道讲有中国势力渗透。陈耀雄早起表示，目前是无掌握到直接证据，而且强调讲 NCC 未照新闻台的政治立场在做审查，是依法行使独立职权、专业审查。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中央大学女大学生的命案，即马嘛表出讲警察涉案的歹代，甚至即马伫家己嘛有大学生是表示讲，伊向偷袭向警方报案，结果警察爱甲责任撒给学校。嘉义一间大学有女学生5月伫学校图书馆被人偷袭大腿，当初除了通报学校要报案，结果警方说讲爱由学校报警，叫伊登去等性平会，也无开3连单互伊，结果10月9发生偷袭事件，而且嫌犯竟然是同一个人，互伊起甲表示警方甲学校根本无重视，也无处理案件。然后这个是涉及到那个妨害秘密罪，然后有分非公开还有公开的。他说：“可是你们是发生在学校，所以是要学校来处理的。”他回学校问之后，那个社工人员跟他讲说：“没有，警政系统跟校方的系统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是我们要报案的话是可以的。”这个案子我们事实上也马上有做处理，而且调查结束之后，委员认为他还有一个可以再教育的这样精神，希望他要接受就是所谓的性教育，还有给他一个记过的处分。学校澄清进前案件有处罚，即摆也做性平调查佮处罚。学生听到消息除了惊，也认为安尼行为已经影响学校名声。稍微就可能要结伴同行。分局回应调查发现案件有照性平法办理，由学校以性平会处理。不过派出所确实无报分局，也无伫附有系统登录，造成被害者记录。分局会检讨，也对这摆案件主动调查。本局将请吕大生至本局了解详细案情，并主动传讯该男大生，如情节确有违反现行刑事法令，本局将主动调查，并函请地检署侦办。分局表示，为免读民众记录，未来受理报案拢会开3连单，避免误解。嘉义县警局针对员警无依照规定受理案件，做出上新的处罚。迄个时阵的民雄分局长是有方记过一摆，迄时阵的派出所所长甲受理员警先改调职处分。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明年，咱政府要开放有3肉精的美国猪肉进口。台北市议会伫测试时已经通过涉案自治条例修正案，讲伫台北市若掠到有3肉精的猪肉，上悬会罚款10万块。不过，农委会主委陈吉中是认为讲，敢若限制猪肉无理，别款肉甘免管。
我本题是听甲变面气讲，美讲哪有遮尔烂的农委会主委。台北市议会施政总一巡第一天，民进党议员焦点放伫美国内地进口议题，轮番批评台北市长郭文哲回动袂调，直接伫议场骂人。这是不管猪肉牛肉，你到底进台湾你是要怎么管理？从来没有讲过。你明年1月1号就要上路了，一个国家不是在1月1号要上路之前，2个月前整个地方政府都不晓得怎么处理的。农委会已经怎么有这么烂的农委会主委？骂完陈吉仲，郭文哲会也未消，表示美猪美牛开放基地唔是安问题。2012年民进党瘫痪立法院几天，请去看看过去谁执政，我跟你讲，你买的谁执政谁就赞成，谁在谁就反对，多好笑。因为前一天台北市议会伫国民党团人数优势之下，通过食安住地条例修正案，若是检出来伫研发6到10万。啊，不过，杨文杰认为郭文哲对国民党咧行，可笑化批评台北市府要求传统市场爱源头管理，反倒当引起大众不安。简书培阁提出历年统计数字，即期台北市府肉品加查次数愈来愈少。民进党市员要求郭文哲加中央沟通，对北市议会通过内地发展，但结中认为充满矛盾。以北市府的这样的一个自治条例为例，只规范猪，那没有规范到牛，那这个是属于食安的一个议题吗？所有相关提供美国牛肉的餐饮业，包括牛排馆、牛肉面，那这个后续怎么经营？我想这个有充满了许多互相的这个矛盾。陈吉仲表示，甲美猪比，台湾一年食的量比美国较低，而且美国差不多拢使用来去多班，强调也是互消费者清楚知影产地来源。台北市府应对内地进口的作为，郭文哲表示会发文予行政要求源头管理，标示清楚流程图甲修正相关含量标准，也有增加特殊会务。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的人口即马当地大出，啊，毋过因为欠人工，无人备壳，未付交货，即马显示农村欠工，人口老化问题。农民手势是真实手，无到几秒的时间，一粒一粒真百万的菱角就会使享用。逐当到了菱角的产柜，菱角产销合作社总是客湾要来买菱角的菱条。哦，我买多咧，规团买到几万块有啊。菱角农产品济。其中看起来好食又阁水的菱角菱，其实入面的商品，食起来口感较甜。消费者大部分上来卤猪脚、排骨，虽然每台斤是卖到180块，但是小工受到消费者的喜爱。只不过备壳是相当的高工，加上工人歹找，因此逐工的供应数量是拢有限。尤其迄买菱角银的，当大厅无人，因为迄菱角银吼无机来啦，啊，这无去了吼，啊咧白吼足歹白。歹白，因完全手工的啦，因为菱角大细了，袂当用机来白。啊，这个紧，这关键紧定起来白，冷的白起来，就口感不一样。关田区农会是讲，农会以每台斤27块的价数，委托农民帮忙买菱角菱，但是逐工平均收到的菱角菱数量大约200斤左右，临时工平均的年龄拢超过70岁，就会使看到农村人口老化严重。嘛因为这个原因，原本要推出的新品嘛只会使延后上市。因为一个人差不多一天他要播了差不多十几斤而已了，没有很多啦，一天1500啦，还要点心啊，还要中餐啊，还有饮料这样子，加一加一个人的成本差不多1700左右，也是很难请啊。菱角菱厂实施的制作就会延迟，因此产销合作社一次嘛唔敢接大量的订单。关田区农会是表示，除非未来会当研发以机器来取代背菱角菱，才会当突破这个困境。记者郑云南报道。地方放上头嘛是在台南的后壁区是咱台湾米主要的产地，为着要推销在地农产品，嘛促进当地观光。当年拢会举办活动，吸引大人囡仔做伙去佚佗，体验田庄的生活。规片的保水局当咧开，边仔阁有农民无用咧使山鸟种地，另外一边是斟酌咧变稻草人。这是台南市的后壁区，是台湾米主要的产地。为着要推广在地米，阁有推动农业经济甲观光发展。无米乐留米促进会开始举办真侪体验活动，田间算真大，就是其中之一。这点心拢是咱这70、80岁阿嬷所做出来。一个古早味的一寡点心。逐年的田间算真大，拢会设计一系列的农观活动，
结合在地农产品，互大人囡仔拢算甲真欢喜。嘛有在地艺术家做的稻草人花灯，通好欣赏。让大家吃到最传统的米食点心，除外呢，也会感受到在花海当中去做用餐，让人家感受到说土地跟人的那种亲密关系。定东社区的总干事张美雪希望邀请大家来到后壁区，透过一系列的活动，会当体会到田庄的生活，感受到人甲土地之间的感情，也会当体会大自然的美妙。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救活社区民众甲社区新住民的支持，云林有社区举办家乡菜交流活动，互无同国家来的新住民用故乡的菜、手路菜、家乡菜来绍介家己，嘛互相交流感情。灶骹一阵一阵酸酸搁咸咸炒菜，香味一直闻出来。这款的香味，互人喙暖是强要顶落来。因若这一天的总铺是这个为中国乌南来的新住民，伊当伫咧煮因故乡好食的料理，这嘛是伊的手路菜。今天做辣子鸡、酸菜鱼，那个肉末炒酸豆。这边我们算湖南菜啦，最特别就是又酸又辣。辣呀，就是纯粹的辣，不像四川那边有麻，我们这边就是纯粹的辣的。外国料理的活动，互新住民用因上界熟悉故乡的好滋味来绍介伊家己，会当互相了解对方的文化背景来做交流。这已经做妈妈的新住民，因亲手煮这的菜，就是要让大家食到上界正港的湖南料理。其实这个活动我们办了约2年了。那我们主要把我们社区新住民的姐妹，把越南、泰国、中国的姐妹，然后大家集合在一起，以料理来交流。那我们也透过料理认识他们的文化，认识他们的美食。那因为新住民姐妹她们在这边可能嫁过来都需要赚钱。那我们透过这个平台，让他们吐露心声，然后跟我们社区更多姐妹当好朋友，不是只有工作跟家庭，然后也融入我们台湾的文化跟那个环境。园长乡新住民的姐妹非常的多，那所以成立了新住民的窗口，那由我们新住民姐妹来担任讲师，可以让他们更有在地的认同感跟成就感。那也让姐妹呢可以互相的鼓励，那大家互相的照应，日久他乡是家乡，这是我常常说的一句话。希望可以让更多的新住民姐妹融入我们的社区，那也让社区的住民呢更加的关怀，然后更加的来关心我们新住民姐妹。透过外国料理的活动，这个料理就亲像咧绍介因家己故乡的老朋友同款，甲家己上界熟手、上界少年的好滋味，分享给新的朋友熟悉。进一步产生互相信任的感情，互台湾加做因第2个故乡。记者综合报道。体育署伫顶个月底有甲疫情指挥中心讨论，针对运动选手若对国外比赛转来，敢爱照规矩居家检疫14天。因为体育选手上惊2礼拜无练习会清楚去，这运动选手的检疫方案上晚伫后礼拜就会公布新的做法。羽球世界球后地主兴3月中伫全英公开赛摕到冠军，当个台湾居家检疫，家己后生家己逐工困到中昼无练习正常者，检疫期满5星，防守也变1星。国际赛事陆续复办，选手烦恼拒检14天，若要进国训中心，爱阁自主管理7天，21天无练习造成影响，所以体育署向指挥中心提案，基本上拒检场所甲训练场，不管是毋是同一个所在，经过地方卫生单位检查了后，等执行。同意之后，未来我们所有的培训队回国之后，就不用再报到 CDC， 就把我们所规划的项目是属于方案1、方案2、方案3那个所属的县市政府的卫生单位。体育署指出，审查时也是以争取东京奥运资格、奥运积分或者是世界排名积分优先考虑。确实只是训练无比赛，也是无建议出国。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有5间国校响应巨鳄救命活动，伫2礼拜内摸到1000多箱巨鳄甲52袋物资要送去非洲。校长特别是讲，趁这个机会要教囡仔爱惜宝、爱分享。仓库内底物件囤甲天棚，推动巨鳄救命。关物资到非洲的民间团体表示，顶礼拜5只公告新一波募集物资行动，短几天就收到几千件，也有不少人亲身送过来。其实有时候我们有一点
可能过得太好，然后对啊，然后看到他们没鞋子，就觉得还是要把一些东西捐出来。乡内一个台北市汀州路附近5间学校，2礼拜内目钓1000箱鞋仔，52地物资。发起的江苏中学表示，这摆募集数量超过5期，姚国小校长认为这是真好的机会教育。不是把他不要的给别人，而是把他觉得有用的，然后他也觉得很好的，那拿去送给别人，然后让这个物资得到最大的利用。民间团体长期推动送过鞋仔到肯亚，指出当地真侪人因为选车买不起鞋仔，被山草为脚芳送出去，致使肝脏败坏，严重爱窒息甚至死亡，所以爱穿鞋仔保命。我们服务的偏乡大概也都是有好几百万人的一个常态性的一个需求，因为那边是生产在所谓的联合国定义的赤贫，每天的收入是在2块美金以下。民间团体伫肯亚这非洲国家拍拼，表示当地问题当然不是和鞋仔，关键物资都应解决，所以因进一步推动乌井办学校农业合作这计划。这全面性的发展工作，也需要更较侪人共同来支持。记者综合报道。台语文看榜，甲乡亲咱做伙来去中华的台语文创意园区。伫遐即摆有引进一套 Formosa 基因的灯笼，这款灯笼大大细细，音阶悬悬低低，嘛用灯笼演奏台湾民谣，希望甲咱的母语文化扣到转来。不过，介有雅气的铜锣声响起，你敢有听出来？这条是台语的经典乐曲《望春风》。计共25面的锣，虽望百姓看起来变高，不过逐面都拢符合国际标准的关键音，唔但会使独奏，也会使合奏。老师讲，这个灯笼有2个8度，12个半音，半音阶就是伊上大的特色。含钢琴无共，钢琴的半音是摆伫顶悬啦，因为这个茶的关系、调的关系，所以呢，哆啊升哆啊再来瑞啊升瑞咪啊发半音升花叠底啊再来嗦啊再升嗦再来拉升拉。西多。今年8月份，台语文创意园区引进吴宗林老师所设计的灯笼，甲因放伫咧多功能馆，希望使有兴趣的民众进入音乐的世界，用台语学弄锣。逐礼拜日透早，园区的志工也会踮遮练习，未来拍算结合合唱团和钢琴，伫咧园区演奏台语歌。因为我本身对音乐有趣味啊，其实委员创立这个园区的目的吼，伊除了想要推广这个咱的母语台语啦，吼，要发展咱的台语啦，吼。其实伊佫有另外一个足大的目的，就是想要建立一个咱这个社会是富而好利的社会啊。负责经营这个台湾唯一的台语文创意园区，前中华馆长也是关怀文教基金会董事长周清玉讲，园区成立到大2年半，平均每逐个月拢有3-4千人来遮行踏，虽望一年会办20-30场的活动，不过伊认为要推展母语路，也佫需要侪人的觉醒。你敢若知影去学外国的物，结果家己的价值本质无去，迄是足危险的代志。有发展法，足侪人也佫无了解，所以迄个整个意识的觉醒，就是讲对家己本土的语言文化的这个价值的重视、的觉醒的要紧，这是一步，阮应该足认真去推的。为着要经营了更较久长，园区也有一半的范围即阵当伫咧整修。周清玉也期待未来园区会使整合台语的教育、文化和民间企业，让这条母语路愈行愈开阔。记者阿敏真张玉水综合报道。墨西哥有毒品有帮派，为着要了解这个人犯罪的心理甲犯罪模式，军方有设置咧伫墨西哥市设置咧毒品帮派博物馆，不过伊并无对外开放。这是墨西哥较名的毒枭外号叫 A.R. 仔古兹曼8英过程，顶头拢是泉州一个移民的宿舍。古兹曼伫去年被判终身监禁，
这个情是另外一个毒贩集团的老大阿曼多卡里奥后裔的。卡里奥伫1997年做整容手术失败时阵过身，敢若是一支乌帮老大因过情，就让讲出墨西哥毒枭的真侪故事。Autoemulación y también una especie de veneración de su propia personalidad que hace que los capos tengan ese tipo de gustos exóticos. Bueno, ahí está la famosa espada que tenían los caballeros templarios, pero los templarios también hicieron una pequeña estatua de Nazario Moreno. 这是墨西哥市国防部办公室内边的毒帮博物馆，自各种的毒品、乌帮使用过枪、贩毒集团老大的枪叉打扮。使用过枪、手机啊、饰品，抑个当地队列通缉的全属的报道。因过毒帮博物馆1986年设立以来，唔捌公开展示过，而是提供给军警人员对帮派心理抑个犯罪手法做研究。Manera en que el personal dedicado al combate al narcotráfico tiene argumentos, elementos para hacer operativos, para elaborar inteligencia. 这位被防罪毒枭姓林的马佛迪是毒贩因心中的守护神，因相信马佛迪唔来让保庇因贩毒事业顺利，甲军警的战斗会当牺牲，袂互人抓到。不过马佛迪其实是20世纪劫富济贫、勇敢反抗政权的人物，要也说互毒贩集团神计化。不过伫博物馆内面，伊的作用是互人了解相关历史。Debilidad por las armas con incrustaciones de diamantes, toda la imaginería del narcotraficante mexicano, pues más o menos se refleja en ese museo. 毒帮博物馆的展出品真多，已经用10个大厅来猜，以后抑个会扩大，因为只要有新的犯罪手法出来，拢会被记录保存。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气象局已经针对闪电风台发布陆上风台警报。伫花东、恒春、高雄、台南，今仔日拢有可能会落大水雨，乡亲爱细致。若伫土地苗，因为风台外围环流过山沉降作用，可能会穿高温。接来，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0度，上悬有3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0度，上悬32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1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1度，上悬30度。外岛是19度到29度。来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祝您顺心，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